白色轿车违停红线，一半车身压在斑马线上，几天后同一地点又有小黄违规停车。驾驶买完东西迅速把车开走，虽然打警示灯，但看看地上又是红线。这些影片都是同一名检举达人陈先生拍下，警方对他不陌生。光是二月份陈先生检举的案件就占了辖区派出所的四分之一，一月份也有多达27件。他像他们都会停在公车站那边，光就是像这一种道，对啊，骑车的人就会很危险。新北市土城裕民路两排都是店家，经常出现违停乱象。陈先生从2013年开始当检举达人，不满警方不够积极取缔，在上千人的检举达人群组留言恐吓，要对违停的人不利，还说要拿钢珠枪对派出所开枪，没想到被其他成员检举。警方在他家搜到二氧化碳钢瓶和钢珠，以恐吓罪判刑5个月。当时只是想要吓吓那些违规停车的，可是没有想到群组的人很无聊就报上去啊，然后我就吃官司。从四月底开始，警方不再受理红黄线违停检举，民众仍可透过电话报案。原本用意想避免检举泛滥，却恐怕增加警方负担。警察从办公室变成到出外面出勤这样，因为打110只是增加他们多去外面跑而已，因为他们跑来违规停车就开走了，所以效益根本不大。不少检举达人质疑新法上路可能造成更严重的违停乱象，避免遭检举荷包失血，还可能发生纠纷，用路人还是遵守交通规则最保险。 TVBS 新闻蒋慕仪、简玉琪新北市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